炎炎夏日，很多人都有喝啤酒的习惯，剩下的或者过期的啤酒都给扔掉了，实在可惜。我是用它浇菜的，因为啤酒是一种非常好的叶面肥，里面含有二氧化碳、氨基酸、糖分、维生素等物质，这些物质正是作物生长所需要的养分，尤其是二氧化碳，是增加叶片光合作用不可缺少的物质。所以，用过期啤酒喷湿叶面，效果非常好，适合任何蔬菜花卉，任何生长期均可喷湿。那么，我们如何使用呢？只要用啤酒一斤兑水十斤进行喷湿即可，七天喷洒一次。你会发现叶片长得特别翠绿厚实。在使用时，如果在两斤已配好的啤酒水中再加入一片十亩生片，那效果会更好。